迎收看星期六晚上的超级大湾区，今晚在演播室有婷婷陪你守。一啖荔枝三百火，不辞长作岭南人。想起荔枝已经流晒口水了。全球五粒荔枝当中就有一粒是荔枝茂名。茂名是全球最大的荔枝生产基地，也是广东省最大的龙眼生产基地。面积和产量占到全省的二分之一。在今日以业作发展好世界会更好为主题的中国国际业作产业大会暨第七届中国荔枝龙眼产业大会开幕。今日中国国际业作产业大会暨第七届中国荔枝龙眼产业大会在广东茂名举行。本次大会的主题为业作发展好世界会更好。大会将集中发布业作产业发展报告、国际合作案例、新品种、新技术等一大批成果，举办业作发展成就展，组织国内外专业人士围绕大会主题进行交流研讨。到会嘉宾表示，近年来广东充分发展业区资源优势、生物优势、经济优势、科研优势和人才优势，多措并举促进业作产业高质量发展。他们将认真参加好会议的各项议程，力求实现政策对接、产销衔接、学术研讨、成果转化等多重目标。现在正值荔枝采摘旺季，茂名将如何多措并举创新销售模式，助力荔枝产业高质量发展呢？一起了解一下。茂名甸柏是广东著名的早熟优质荔枝主要产区，以及全国最大连片的早熟优质荔枝生产基地。现在红红的荔枝已经陆续爬上枝头，甸柏荔枝每年的五月中上旬就会开始收获上市。据统计，今年甸柏荔枝更加是到了丰收的季节。有三百多亩嘛，十几蚊钱一斤嘛，有细购商已经订了几十棵了，应该有十零万咁啊。2022年开始，茂名市商务局牵头开展了10万电商买荔枝活动，吸引了一大批有技术、有理念的电商新农人。他们令到荔枝触电销往全国。在众多网络红人的推荐和助力底下，茂名甸柏荔枝的知名度和美誉度不断提升。我们带了三种产品过来，荔枝龙眼都有。9点钟左右开始直播，到现在差不多去到了500多600单。我们预估今年我们的荔枝鲜果在线上面可以达到2000多万。参加此次盛会主要是更好的去实践树商信农，为茂名的荔枝节作为一个产业带的一个提升为荔枝的销售的高质量的一个发展起到一个助力的作用。今年是荔枝丰收的年份，茂名荔枝种植面积139万亩，预计产量可以达到60万吨，占全国产量的四分之一。为了推动荔枝产销两旺，茂名在突破荔枝保鲜难题、物流光辉、品牌打造等方面持续发力，结合线上线下销售渠道，将树枝上的味道原原本本送到消费者的手中。在茂名的荔枝主产区，我们建立物流服务站点，解决最后一公里的问题，真正让我们的农户实现在田头就可以实现寄递优惠的这样的一个服务。截至目前，8家全国供销联盟成员单位共认购荔枝2500吨，为全力保障荔枝物流服务，甸柏油精通过发动线上平台的优势，助力茂名荔枝销往全国。组建冷链车队，保障运力充足，同时成立调度团队。对冷链车进行全程监控调度，我们通过新增湛江到北京、深圳到南京的航空专线，在原来的基础上，每天增加150吨的运能。我们这一次呢，是通过统筹、收购，然后可以更好的把它及时的集采集销。然后让果农呢更好的调动种植的积极性、销售的积极性。除了荔枝之外，口感爽脆的珍珠梨都是人气好高的水果之一。近日肇庆市怀集的200亩珍珠梨迎来了丰收，饱满圆润的梨挂满枝头，吸引了不少的游客到基地采摘品尝的。近日肇庆市怀集县凤冈镇桃花村高朗自然村的200亩珍珠梨迎来了丰收，饱满圆润的梨挂满枝头，果农正忙着采摘。珍珠梨品质优良，口感酸甜清爽，吸引了不少游客来基地采摘品尝。我们高朗村种了有200亩珍珠梨，年产量3万斤左右。高朗自然村的200亩梨子树不单止促进了当地村民增收致富，而且夯实了凤冈镇经济基础。
我哋将鼓励高朗村民扩大种植规模，申请成立经济合作社，积极创建凤冈珍珠礼品牌。近年嚟，凤冈镇坚持立足本地资源，以推进特色产业发展为重点，不断完善砂糖桔种植基地同石湾麻竹笋种植基地，积极对接椴木灵芝产业项目，有序推进基地配套设施建设，促进农民增收致富。积极引企业利用复耕的土地发展农业种植，增加村集体经济收入，村民就业。而家咧正值信息化的时代。数字检察、大数据法律监督是检察工作迈向现代化的船和桥。肇庆市端州区人民检察院加快数字检察建设，不断驱动新时代检察工作高质量发展。今年四月份，肇庆市端州区检察院上线全市首个非机压动态监管平台端检云，创建了平台加飞机码加电子手环相结合的一体化多层次动态监管系统，将非机压人员纳入多角度信息监管，全流程数据监控，实现从人盯人到云管人的质的提升。端检云非机压动态监管平台强化了对非机压人员科学化、精准化、智能化管理，实现了云在算、人在核、数据在监管，有效破解传统监管模式的局限性，即充分保障非羁押人员个人隐私和人格尊严，促进其及时回归社会，也有利于检察机关加强对非羁押强制措施执行的法律监督，保证刑事诉讼顺利进行，以数字赋能司法办案，助力提升市域社会治理现代化水平。与此同时，端州区检察院仲充分利用无人机等科技利剑，在办案中强化信息技术和公益诉讼工作的深度融合，利用科技赋能不断提升公益诉讼案件办理质效。今年年初，端州区检察院利用无人机高空 3D 建模技术，采集星湖国家湿地公园的生态环境数据进行精细化建模，为守护星湖湿地公园生态环境提供数字化信息支持。通过无人机技术的应用，能够有效解决取证过程中区域广阔、隐蔽性强、线索难发现、受保护区域分布偏远等问题。通过无人机三维模型，针对生态环境保护区域进行数字化建模存档，为接下来的监管工作提供了数据参考。数字检查是检察机关通过数字化技术建立法律监督模型及配套系统，发现类案线索后进行融合式监督，对社会治理机制进行系统性完善的新模式。端检云非机压动态监管平台、实景三维监模、侵害未成年人案件强制报告举报平台等，都是端州区检察院围绕数字检察建设的积极探索。通过构建业务主导、数据整合、技术支撑、重在应用的数字检察工作模式，以数字革命赋能法律监督，着力提升新时代法律监督质效。近年来，端州检察全面贯彻最高人民检察院工作部署，全面推进数字检察建设。经过检察官积极探索，接下来将逐步落地司法救助信息平台、涉财产刑案件及社区矫正平台、社会服务监督监管平台等等，形成端州数字检察矩阵，在推进数字赋能监督、监督促进治理方面努力取得端州成效，力争走在全市检察机关前列。讲到话天空上边有彩虹咧，系好正常嘅自然现象。咁而脚踏彩虹就系深圳市南山区嘅一道实景啦。有彩色嘅人行道、卡通嘅斑马线、童趣嘅凳仔、有爱嘅提示标语。呢一条嘅彩虹示范路将童真童趣同埋儿童友好设计理念融入到交通道路改造工作当中，小朋友个个都点赞噶。深圳大学附属南山幼儿园位于深圳市南山区粤海街道，邻近深圳大学北门。园区门前路段长约337米。此前由于年久失修，人行道面砖多处破损缺失，为师生及家长通行造成不便。前的话就是坑坑洼洼的，有些砖块已经碎了，下雨天的话会沾起很多水。原来铺设的那种砖块啊，也会比较凹凸不平，所以小朋友在上面行走的时候呢，是有很大的安全隐患的。就此问题，深圳市交通运输局南山管理局围绕安全性、顺畅度、舒适性、吸引力四大目标，制定了道路升级改造方案，从整治机动车道病害、修缮人行道路面、完善校园周边交通设施等方面进行改造。我们这次最大的一个工作重心就
放在了儿童友好元素的提炼上面，包括大家能够看到的我们铺设的这样一条彩虹步道，一些有趣的人行过街的一些设施，包括我们可爱的城市家居，这个都是我们本次改造的一个范围。规范机动车道行车，更换破损井盖及面砖，并新建人行道506平方，新建道牙674米，提升道牙高度，避免机飞混行，提升慢行系统体验。目前这条示范路已经全部完工，通过使用色彩鲜明、形象直观的彩色标识，作为校园周边的统一空间语言，既提升了环境的友好性，亦都保障了师生出行的安全，得到了师生和家长的一致好评。用孩子的语言来说，他们觉得每天走在这条路上就像走在彩虹和通往天空的一个道路上，在这条路上他们就愿意去奔跑和欢喜，所以他们的心情还有家长们的心情都是非常满意。今日是5月20日，一个充满爱的日子，有不少的情侣专门就选择在这一日踏入婚姻的殿堂，而广州市的各大婚姻登记处在今日都是甜度爆表，浪漫满分的，一起去感受一下。今天5月20日啊，谐音我爱你，每年这一天各区的这个婚姻登记处呢都是迎来一大波的新人登记这个结婚的。今天特首来到了荔湾区的这个婚姻登记处，果然一大早已经是大排长龙。能够今天抢到号来婚姻登记处领证的新人，事前都做足了充足的准备，面上都洋溢着幸福的笑容。我们24是求了婚，所以今天就520就继续。啲好日子就繼續去揀今日。8:30開始放號，放到一開波就已經棘住，搶到冇曬噶啦。因為今日嘅日子好有意義啦，係520，係啊，咁就會代表咗一生我愛你嘅意思，所以就揀咗咁特別嘅日子去進行一個登記咯。好早時間咧就已經去安排好嘅時間去，先至攞到咁靚嘅位置、咁好嘅日子去嚟作為一個人生大事嘅登記咯，係啊。為咗應對今日預約領證高峰，荔灣區民政局動態調整預約量，每日派專人跟蹤預約情況，及時動態補充，盡力滿足新人辦理婚姻登記嘅需求。今日所有嘅服務窗口全部對外服務。今天預約量這很大，這個我們從其他崗位抽調人手，這個招募志願者。来增强我们的服务力量，然后呢我们延长这个服务时间，早上从平时的9点提前到了8:30，下午呢这个星期六是不上班的啊，但是今天呢我们下午也是这个提供服务一直到5:30。在现场见到啱啱领结婚证的新人都在甜蜜合照记录这一刻，多谢各位的祝福，在这么特别的日子里面，我们终于结婚了，成为一对，多谢大家。另外今天中午荔湾区民政局还邀请了广府分族非遗传承人策划集体婚礼活动。今天荔湾区还特别准备了一场婚礼，就是为新人准备的那个婚礼，有50多对新人参加啊，我们有专车从不同点把他接送到婚礼现场，为他们举行这个中式的这个集体婚礼。其实今天参加集体婚礼的这些新人有部分是一两日前已经领了证了，但决定今天一起行这个集体婚礼，亦都可以相互祝福。在这里特首亦都代表电视机前的各位观众朋友祝福今天登记和结婚的新人能够百年好合，早生贵子。再次祝福所有的新人长长久久，幸福美满。而婚姻不单只需要浪漫热情，更加离不开理性经营，遇到啱的人每日都是520，过好了生活每日都是好日子。下面再带大家去打卡国家级的珍宝文物展，近日圆明园兽首文物原件震撼亮相东莞，我们都马上出发了。近日一场国宝级珍品文物展在东莞市博物馆展出，吸引了很多市民过来参观。这次国宝归来圆明园兽首暨海龟文物精品展，是一个非常精彩的以精品文物为主的展览。那么它的文物主要都是这么些年来我国通过不同渠道从全世界各种方式征集回来的这个国宝级的文物。那么我们总共有4大板块，比如说有4类的文物都是精品。
十二兽首原本是圆明园西洋楼海岸堂前的水力中喷泉部件，它将东方的时辰和生肖与西方的喷泉和计时相结合，是中西方文化的完美交融，是艺术与科技的深度结合。那么圆明狮首还有一个独特性，那第一个它工艺精湛，它是用纯铜打造的，它代表了其实两种工艺，中西合璧的工艺，当时的西方的优秀的艺术家也参与，比如郎世宁都参与了设计，可能中国的工匠来打造，它的造型呢在中西合璧之间，它的牛头是西方式的，猴头是中国式的，很像我们的齐天大圣，那么它代表了中西的工艺在清代的园林工艺里达到一个巅峰，同时它体量很大，特别珍贵。今次展览我们还可以见到南北朝至北宋时期的佛教石造像，这些佛像以微笑的面容和衣衫绸叠贴身的艺术形象而闻名，被称之为青州风格。那么青州佛像是我们中国古代造像的一个巅峰，大家知道佛教是从印度传过来的，那么到了南北朝就是北魏啊北齐时期，它达到了一个成熟时期，它带过来西方包括了印度啊，也包括了古代的希腊啊，以及我们中亚的一些造像的艺术，跟中国的造像艺术，特别是我们南北朝时期，我们山东、我们江南的造像艺术融合在一起，它做出来的人像那个面带微笑，可以说是最早的东方式的蒙娜丽莎的微笑，而且带着一种很神圣的感觉，它的造型非常之美。今次国宝归来展还展出了多件时间跨度约为2000年的青铜器，这些青铜器丰富多样，造型浑厚凝重，纹饰繁育富丽，工艺精湛绝伦，有市民被这些青铜器所吸引，现场就用纸笔画了起身。首先它的一个精美程度，它是一种穿越古今的一种艺术的美，它的装饰可以说是跟古代的一些经济文化非常紧密相关，其二就是这么远久的物件它能依然被我们观赏。除了简单的观展以外，我们还会根据大家的需求策划一些国宝之旅啊，国宝知识抢答啦，我们的观众考古啊，以及我们的各种各样的文创体验啊。据了解，今次国宝归来展将会持续到8月27号，不过要提醒市民，今次在东莞市博物馆展出的十二生肖兽首文物原件只是展出到6月18号，如果想要近距离欣赏这些珍贵文物原件就要趁早了。最近落雨天频频刷存在感，有一班的虫仔就约了出来扰民了。讲的就是大家常见的大水蚁，也即是白蚁。而这种这么黑人憎的虫仔，如果没有处理好的话，后果是很严重的。我们一起了解一下。近日开商铺的刘女士和陆女士都饱受白蚁困扰，他们的商铺被这些虫仔侵蚀得很犀利，唯有求助白蚁防治站的工作人员。落雨天一个错别落该多了呀，有时候跌落喺度铲铲的尸体啊、一卡之类的东西啊，然后还有伤的东西，就会变落去墙体红啊，然后会延伸到度，然后白的墙体啊的嘛都煮白，非常严重。反正很严重，纸皮柜子都被他蛀空了。白蚁防治站的工作人员接到求助之后来到现场，迅速为商户做除虫处理。喷药滚淫虫，全部的喷条都全部蛀了，其实看水门鼻过来神圣。见有时搞发季节的时候，看水门鼻佢依家要托的话，佢就反拍你反出你。如果点做啊，或者买发药就要就少考下你专业人士来处理。张师傅表示，最近他们接到的求助比较多，现在正是白蚁的活跃期，如果遇到白蚁虫害问题，务必要尽早请专业人员上门处理。首先这个现实呢，就是太水呢分肥四到六日分分肥，分肥以后你捏到一公一码行下桥的时候，那么呢就会变成白蚁，变成白蚁的时候，所以说就会到那里工体啊、河体啊、房间啊都会受到危害。所以 A 王室四到六日去确实高峰期，希望广大市民呢，就哎，就你到落雨天，非常话看到乌云天，不落雨的时候把自己的房门关好，怕你呢那么也喺户外老虎，给你会对着整体的房屋的家气啊各方面的危害，甚至给你说你可以呢把这个铁地啊水泥钢筋都会阻拍。日前，惠州惠东海归国家级自然保护区传嚟咗好消息，生物防治工作系初现成效噶。工作人员设置嘅人工鸟巢唔单止吸引咗鸟类前往筑巢繁育，咁而且咧仲用红外相机影到咗国家一级保护动物豹猫嘅身影啊！一齐去睇睇。
在惠东海龟保护区所在地港口大星山上面，原有成片的马尾虫，前几年因为虫材线虫病，导致大量的虫树枝叶发黄、枯萎，甚至整株死亡，影响了鸟类的繁衍生息。对于虫材线虫病这个全国性的难题呢，许多专家一筹莫展，束手无策。一开始呢，保护区工作人员呢运用物理方法来防治，伐倒生虫的病树木，锯成木段，用塑料纸呢包起来，然后经过严寒酷暑呢，时间一长，这个塑料纸呢就破碎了，虫卵呢可能就散落一地。今年年初，为了做好防治虫材线虫病工作，招引鸟类筑巢繁育，海龟保护区夏博士的科研团队在大星山安装了20个人工鸟巢，收集一些木毛黄的枯叶。要干嘛用？小鸟干的，我也需要材料，就是自然里的一些枯枝败叶而已。今年四月呢，已经有鸟呢入住了新家，并且呢有的产了一窝五枚蛋。另外，科研团队仲喺野外安装咗红外相机，便于进行监控动物活动。夏博士，哎，我发现了一只蜈蚣。啊，在哪里啊？在这儿，你看，就在我们镜头旁边。哦，这个，哦，这是个毒虫，小心哦。对，这是在检查拍摄的图像。这是红外相机拍到的豹猫。嗯，这叫这个尺蠖，是一种尺蛾的幼虫。海龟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的中心区人迹罕至，野生动物很多，我们在红外相机里拍到了国家一级保护动物豹猫，说明那里的生物多样性非常好。目前惠东海龟保护区采用生物防治、动物监控与其他单位的药物防治等相结合的多种方法防控线虫病，积极加强生态文明建设，保护海龟湾美丽的松树林。嗱，嚟到周末系小朋友亲近大自然、同大自然玩游戏嘅好时机。近日喺深圳罗湖银湖山双狮林公园举办嘅初夏山林奇遇记自然导赏活动当中，小小自然导赏员啦系闪亮登场嘅。咁我哋都一齐去参加呢个活动啦。鸡蛋花它属于夹竹桃科，它这个是有毒的。在自然中呢，我们看到很多美丽的花，80%以上就是有毒的。它的果子是圆形的、球形的、蓝紫色的，不能把它给误食，因为那个它是也是有毒的，毒性也很强。我们的小小导赏员呢，都是来源于在罗湖区的各个小学当中选拔出来的对自然非常感兴趣的同学，然后他们在进行导赏活动之前，已经在我们自然教育中心进行了一个系统的培训，持续时间差不多有一个学期的样子。这两位小小导赏员是他们参加培训后的第一次上岗，刚刚开始略有点紧张，但是跟同龄的小朋友在一起探索大自然，他们很快就进入到状态，讲解也都更加生动得意。感觉还是挺好的，我觉得那个比较有成就感吧。我做了这种笔记吗？我会根据我做的思维导图这上面来进行扩展。小小导赏员他其实身兼两重角色，一方面他是来到大自然当中去感受去体验的学习者，那通过成为导赏员呢，他又可以成为这个自然知识、自然理念的传递者。小朋友利用课外时间参加培训学习，家长也都好支持。看着这些小小导赏员今天的表现，家长也都非常欣慰。然后未来呢，我希望他能够就是继续热爱去探索大自然，能够不断的去发现大自然当中的秘密。自然导赏活动主要在双狮林公园、罗湖梧桐绿道、淘金山绿道举行，只要天气合适，每个休息日都会尽量安排。博物馆是保护和传承人类文明的重要场所，一个博物馆就是一间的大学。近期开始，佛山五区博物馆将举行一系列的展览和社交活动，等市民感受家门口的文博大餐。佛山是古代海上丝绸之路的重要节点，也都已经加入了海丝新维城市联盟了。下面我们就通过海丝淘都展览深入了解下佛山千年淘文化。本次展览共展出102件文物展品，分别来自于佛山市内的8家国有和非国有文物收藏单位的珍藏。展览分为3个板块，包括唐代高明瑶的有碗碟，到宋代出土的石湾窑日常器皿等，同时还有宋代奇石窑的陶罐、清代石湾陶的瓦只、器皿、花盆等。除此之外，还展示了明清时期佛山主要的外销商品，包括了佛山的铁器、广绣、中成药制品等物件。在奇石窑、文图岭窑等佛山地区古代陶瓷窑业，实际上
调查中出土的采集的一些文物标本更是首次向各位观众展示，共同呈现了我们佛山地区陶瓷窑业的一个生产，还有跟海上丝绸之路贸易的一个历史联系。来到佛山，听闻这里是千年陶都，我觉得是非常好的。能通过这些藏品啊，然后能够了解到佛山深厚的历史文化。市民可以前往位于梁园的佛山市禅城区博物馆，海丝陶都展览就设在佛山古镇历史风貌展示馆临展厅。此外，仲将举行佛山与海上丝绸之路名家讲座，佛山各博物馆、文物保护单位仲将设摊进行丰富多彩的文博展示，打造本地微缩版的博博会。本次展览将会持续到今年的七月。潮州嘅秋沙生产楼系我省首批嘅工业遗产之一。嗱，下边咧就一齐走进潮州秋沙生产楼，领略下南国名花嘅风采啊！呢件繁花束锦图玻璃沙秋沙台布，由124篮花、11738粒葡萄以及大量玫瑰、牡丹、菊花、兰花、茉莉等各种名花同埋草味纹样组成，运用秋沙各种精巧嘅刺绣针法，通过各种装饰性线条，将各种花卉重聚成簇、簇聚成团，千姿百态，秀艺精巧，高贵淡雅。这个是我们蝶州秋沙的代表作，第一次来参加我们国家级的评奖呢，就获得这次金奖。这个在当量非常大，因这个十外人能够做了两年时间过，现在也是我们中国秋沙独一无二的巅峰世界作品。潮州秋沙是由本地传统刺绣和西方秋通工艺融合发展的民间手工艺品，制作流程独特，技艺精湛，是国家重要的出口产品。秋沙制造业对本地区社会和经济发展产生了重要的影响，具有很高的历史、文化和经济价值。2014年，潮州秋沙被认定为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现在秋沙生产楼仲保存住1954年以来门类齐全的10万多卷技术档案资料，以其历史性、系统性和独特性，彰显工业遗产所承载的深厚历史文化沉淀和丰富的民间手工操作技巧，提升了再利用价值。从这些彩色花稿就可以透露一个信息，在1960年以前啊，大都是西方的对称几何图案，我们中国的盘龙啊、凤凰啊、牡丹啊，这些中国元素，其实从1960以后，就是中国的文化开始输出到西方，西方人也对中国这些文化非常喜爱。一卷卷、一柜柜，呢啲泛黄嘅秋沙技术档案，凝聚咗好几代潮州秋沙人心血同埋智慧嘅结晶。历经半个世纪的岁月风霜，依然是生动明艳。先辈们严谨细致、精益求精、追求完美的精神，依然令人感动。秋沙刺绣技、秋沙生产楼、秋沙技术档案，是海上丝绸之路中西方文化交流的见证，需要做好系统性的保护与传承。现在主要就是把这些技术档案整理好，并且逐步实施数字化管理，让它可以永久性的保存下来。时代的车轮滚滚向前，充分挖掘工业遗产价值，规划保持物项的历史风貌和痕迹，高标准建设潮州秋沙博物馆和非遗文创园，未来将更好地推动潮州秋沙创造性转化、创新性发展，使其成为工业遗产保护利用的标杆。近年嚟，云浮市温南县紧紧揸住国家重视油茶产业发展的战略机遇，大力发展油茶。在今年，温南县一共有1.4万亩的油茶林，成为了农业振兴、农民致富的幸福果。近日，云浮市温南县大方镇大塘村油茶种植示范基地翠绿一片，在漫山遍野的油茶树上，青色、红色的油茶果挂满枝头。10%的二号。岑县二号，其余就种岑县三号。大塘村油茶种植基地是省级一村一品、一镇一业重点项目。基地以公司加合作社加基地加农户的模式，每年免费派发树苗给村民种，同时提供肥料、农药、先进适用的种植技术，保价收购合作农户种出来的油茶鲜果。
农民通过提供土地、劳动力获得双份报酬，同时在家门口务工也都解决了农村家庭照顾老人家、小朋友的难题。去年的茶籽一级扩标油每次斤是80元，今年我们大方镇已经免费派送油茶苗达到80000株以上。目前公司正在建设的大方油茶加工基地占地面积大概是4亩，规划建设1500平方米的厂房、电商服务站和展示厅等，并且购置油茶加工设备开展油茶加工。建设完成之后，大方镇的苗圃、加工、种植三大基地同步运作，产业链条基本完善。2022年大方镇油茶种植的面积是3000多亩，总产值是400多万。咁今年以嚟，我镇深入推进深耕南药整治同埋油茶推广种植嘅工作。下阶段，我镇将会持续发展油茶产业，全力打造六美大方油茶小镇。英德系一个古老茶区，产茶历史悠久。作为有住1000多年历史嘅英德红茶，同现代科技结合，会碰撞出点样嘅火花呢？嗱，今晚嘅啰啰声，我哋一齐了解一下。经过雨露的滋润，英德茶山上面的嫩芽充满灵气，茶农忙碌地将漫山的茶叶采摘下来送去加工。当地传统的制茶技艺包括了油碾、萎凋、发酵、烘干等16度的繁琐工序。在明朝的时候，英德的土质茶已经被选为朝廷贡品了，清朝的时候更加在国际贸易上兴盛一时。后来英德的茶人在不断地改良茶叶的品种，最终成功推出了后起之秀英德红茶。在制茶工艺上面亦都是坚持求变，走上了现代化产业升级的道路。去到6小时之后，茶当中的营养物质基本是达到这个流传的峰值了，就可以进入下一步的干燥这个步骤了。一般英德红茶要烘焙2次，被称为无火和烛火。这是第一次烘干，也是我们俗称的毛火。在这一个阶段的话，我们的温度会比较高，是为了快速让水分散失掉。干燥作用，一是固定品质，二是散发水分便于贮藏，三是通过高温散发掉茶叶里面低沸点的清臭气，然后保留住高沸点的那个香气，使茶叶的香气就是更好。干燥之后，茶叶内含水分为3%和4%，
少量的水分是茶叶保存活性的基础，令到成品红茶在制作完成的3到6个月当中就慢慢转化，形成了好像薯香啊、蜜兰香啊、蔗糖香啊、花香等等的香气。所以英德红茶在不同的时间段喝起身都有不同的品味。我们的有机茶是免洗的，我们的冲泡温度是80到85度左右就 OK 了。如果第一道茶水温过高的话，会将茶叶中的成分过快激发出来，影响它的鲜爽度，口感会变差。这间茶厂一日能够大概生产600斤左右的茶叶，这个是同等规模下传统制茶难以达到的产量。由此可见，传统技艺和现代科技的碰撞后爆发的力量，这个是英德红茶行业高质量发展的助燃剂和重要的动力，推动传统的种茶制茶向全产业链的模式快速发展。下面的时间一起看看今晚的首爆点有什么精彩内容。四川成都一名来旅游的杭州医生本来想着去看大熊猫花花，他在路上听到人呼救，他立刻冲上去在成都景区救了个人，经过黄金时间的及时抢救，晕倒的男子已经恢复意识被送往医院。网友说医者仁心，花花一定很喜欢你。在苏州有部小车撞破护栏冲入河道，几个后生仔奋不顾身地双脚跳入河里面营救，最终车里面的大人和小孩子都被平安救了出来。今日浙江杭州举办中国社会福利基金会免费午餐基金12周年公益发布会，在过去的12年里面，免费午餐基金累计帮助超过420,000师生吃到热辣辣的午餐，等小朋友吃好吃饱，是免费午餐项目的公益初心，期待更多的乡村小朋友在社会各界的关心爱护之下能够快乐成长。在河南焦作有听力障碍的后生仔郭东鹏11年前在村里面开了一间非法铺，由于听不到顾客讲嘢，他就凭住睇口型同顾客交流，短短10年的时间，全村男女老少都成为他的客户。郭东鹏话：顾客做完头发之后开心满意，自己就好有成就感。今年广东深入推进百县千镇万村高质量发展工程，广盐股份深入推动乡村振兴战略，带动阳西城村蚝业产业链发展，引领食品调味品产业的行业标准。日前广盐股份通过自主研发和广东美味园联合开发，推出了包括蚝油、复合调味酱等17款零添加越盐调味品。我们跟广盐股份合作呢，就是利用了广盐股份这个渠道啊的优势，结合我们的调味品的一个生产的优势，同时的话呢也是响应这个咱们广东高质量发展，支持粤西地区的发展，支持我们当地城村好品牌发展的一个有利的在粤西的一个布局。提醒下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城市握手联合400年眼科零元摘镜公益活动现在正在火热报名当中，只要你或者你身边有近视的家人朋友，关注城市握手官方微信公众号，点击左下角报名入口，无论你是低中高度近视都有机会成为我们的零元摘镜体验官，关注官方微信报名就可以了，千万不要错过。好了，今晚节目时间差不多，明晚同样的时间继续约定你，拜拜。